晚上好啊，我是毛一方。今天呢，和大家讲一个泰国真实发生的鬼故事。这个是一个十几年前发生的事情，故事的内容十分的精彩。为了比较容易带入故事，就用我来代替主角吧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咯。我在服兵的时候认识了一个朋友，叫阿力。他服完兵后就去了人力资源公司上班，主要工作呢就是去泰国找一些廉价的外劳带到新加坡去打工，从中呢就抽取一些佣金。由于工作的性质，他时常就在泰国和新加坡飞来飞去。他做工也比较勤劳，比较有责任心，所以做了几年后就得到了老板的赏识，就升级成了经理。然后再过不久，老板还将他的女儿嫁给了他，可以说是爱情事业两丰收。原本以为只要顺着这个事一直下去，那么他的生活肯定就会越来越好。可是事情没有那么顺利。一天，阿力的老婆阿婷突然打给我，我就觉得很奇怪，因为平时她也没有打给我的，突然打来也不知道是什么事情。她心事重重的和我说，阿力遇到了很大的麻烦，问我明天有没有时间约出来和我谈谈。那么朋友有难，我当然就答应了。隔天我们就在咖啡室见面，阿婷非常憔悴的和我说，阿力要和他离婚。我就奇怪了，他们的感情一直都很好的，为什么会离婚呢？虽然我和阿力是好朋友，可是婚姻的事情是他们两个人的事。阿婷接着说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哦，因为阿力在外面有小三。虽然有小三确实是他不对，可是我们也帮不到什么忙啊，最多只是帮忙劝几下而已。感情的事情，我们做兄弟的其实真的是帮不了什么忙。阿婷就接着说，事情不是这么简单，这件事情真的是很复杂的。于是阿婷就慢慢的和我讲解阿力的事情。事情是这样的，阿力和阿婷一直以来感情都很好，阿力工作也很认真，而且他有2个孩子。可是在几个月之前，突然间阿力和阿婷说要离婚。阿婷听到后自然就受了很大的打击，因为他们的感情一直都非常的好，从来没有想过阿力会说出这样的话。阿婷就追问阿力为什么要离婚，可是阿力什么也不肯说，总之就是要和他离婚，要娶其他女人。听到他这么一说，阿婷就以为是他们感情之间的问题了。有一天在阿力去上班的时候，阿婷就去翻这个阿力的东西。当他翻到他的柜子的时候，又发现了阿力和一个泰国女人的亲密合照。可是奇怪的是，这个泰国女人看下去都50、60岁的样子，如果不好听的说，那个人就是看起来又老又丑，就是不可能阿力会为了一个这样的女人搞到抛妻弃子啊。所以阿婷就觉得非常的奇怪。于是过不久，我就去到了阿力家去拜访他们。见面后聊着聊着就聊到了离婚的问题了。阿力就说，我也不想啊，泰国那个美女又美又年轻，身材又好，我真是控制不到啊，我一定要和她一起。说着说着，他还拿了那个照片给我看，我看了看，的确和他老婆说的那样，那个女子看起来的确就像50、60岁。我就忍不住的说道，哇老你是不是傻了啊？这个女子又老又丑，你宁愿和她一起都不要你老婆啊？你老婆又年轻又美，而且你还有2个孩子嘞，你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这个时候阿力就带着奇怪的表情和我说，什么？你说这个女人又老又丑？你有没有看清楚啊？你认真看一看，是不是又年轻又美，身材又好，脚又长啊？说真的啦，我老婆就真的又老又丑了，我看到她都想吐。就算失去现在身边的一切都好了，我都要跟那个女子在一起了。这个时候我就一直在打量着阿力，就发现每次阿力称赞那个女人的时候，他的眼睛都是看着他老婆的，可是那个眼睛就是没有焦点，就是看起来眼睛好像很没有神那样。慢慢的也开始发现了，这阿力的身上不知道为什么有一股药味，开始没有发现的，慢慢的发现那股味道越来越浓。说着说着，阿力看我一直很不认同他，于是他就发脾气把我赶了出来，
而阿婷在这段时间也发生了很奇怪的事情哦，就是每当她一睡觉的时候就会发梦，发梦的时候会听到一些音乐声，就像那些泰国的音乐声那样，然后就有一群乌鸦一直追着她来啄，过后她就跑着跑着就会跑进一间屋子里，这个屋子就很奇怪，整个屋子都摆满了很多佛像，满天神佛那样的。她进了屋子后啊，就会有很多泰国的鬼仔跑过来抓着她，通常这个时候她就会被这个梦给吓醒了。那么在现实的世界也是很奇怪哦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总是会无缘无故的跌倒，而且就算没有跌倒，她身上也会冒出几个伤痕出来。阿婷就觉得这些事情应该跟那个泰国女人有关系，就很像那个女人弄了什么邪术那样哦。过后又过了没多久，大概1-2个星期后吧，阿丽既然失踪了，她公司也不回，屋子也不回，也不知道去到了哪里。阿婷就去警察局报警了，警察查了查，就说她飞去了泰国。至于她去了泰国后又去了哪里，我们就没有办法找到了。过后阿婷就打电话和我说，她觉得阿丽肯定是去找那个泰国女人了。其实啊，阿婷之前翻她东西的时候，除了发现这些照片以外，还有看到一些他们的书信，那么有书信它就有那个泰国女人的地址。过后阿婷就找我帮忙，希望我去那里把她带回去。刚开始啊，我也试过找几个私家侦探去看看她的消息，可是私家侦探看了看那个地址，居然在泰国的北部，在那么偏远的地方，全部人都不愿意接这个案子，所以没有办法，只能自己过去泰国看看。可是自己一个人过去，我就感觉到有一点不安。这时我突然想起阿生，阿生呢，其实就是我和阿丽在服兵的时候的好朋友，因为我记得阿生有一个姑姑在泰国做旅游业的，那么在那边人脉应该很广，所以我就问阿生可不可以和他一起去泰国，去到那边后再找他姑姑帮忙。所以隔天我就约了阿生出来，和他详细的说明了整件事情。那么兄弟有难，我们肯定要帮忙啊。当时阿生很爽快的请假后，就和我一起去到了泰国。在我们去泰国之前呢，阿生就已经和他姑姑说了这件事情，也把那个地址告诉了他，还托了姑姑找个当地人帮忙我们带路帮忙这样。过后呢，我们就去到了阿生的姑姑家，见了面后，他姑姑就介绍一个泰国朋友给我们认识，那个朋友叫卡隆。卡隆除了会泰语之外，他还会福建话和英语，所以我们沟通上基本上就没有障碍了。姑姑就说叫他帮忙呢是可以，只要给一点钱当做劳动费，不过也不贵。来之前呢，阿婷也和我们说过钱的问题不是问题，于是我就答应了他。过后我们就在那边睡了一晚。第二天早上，卡隆就开着车带着我们去那个地址的地方。在路上，卡隆就和我们说，我们在照片看到的那个又老又丑的女人啊，而阿丽说又年轻又美。其实啊，看这种情况，你朋友应该是中了爱情降头。爱情降头在我们泰国这里确实不少，不过呢，这些邪门的东西我们也很少接触。等会我们再随机应变看看怎么办吧。然后呢，我们坐了10几个小时的车，路上越走就越偏僻，去到那里啊，简直就是去到一个森林里的小村庄那样。过后呢，我们就在村里的一个小屋前停下了车。卡隆就和我们说，地址上的就是这家了。可是呢，现在我们进去有一点问题，你看看屋子上面有没有看到那些黑字？这些其实是符咒来的啊。那么这间屋子里面的应该是降头师来的，可能那个女人就是降头师。等下我们进去的时候千万要小心，千万不要碰屋子里面的任何东西。如果他给我们吃的喝的，我们也不能要。你们见了你朋友和他谈谈就好。过后我们就敲门准备进去，然后啊，真的有一个50-60岁的女子走了出来。那么这个人当然就是和阿丽合照的那个人啊。他听说我们是从新加坡过来的，突然间他的态度就变了，马上对我们很不客气。机灵的卡隆就和那个女人说，阿丽在公司有很多文件要签名，如果不签啊，那么会亏很多钱哦。果然那个女孩子一听关到钱，整个人就紧张了。过后她才同意让我们进屋子里面。进到这个家，整个人就感觉不舒服，因为啊，这个屋子和普通的屋子很不一样。大部分的泰国人都信奉佛教嘛，
所以家里面会有一些小小的神坛之类啦。但是这家很不一样，整间家摆满了佛像，弄得好像满天神佛那样，根本就像一间庙。虽然很不安，可是我们还是走了进去。过后那个女人就进去房间把阿丽带了出来。我们两个看到阿丽就愣着了，因为阿丽竟然穿着传统的泰国服装，样子看起来呆呆那样。过后那个女人就坐了下来，阿丽竟然跪在她旁边，一个手还牵着那个女人的手，就很像很舔狗很痴情那样。这个时候女人就要我们拿出这个文件来给阿丽签名了，要我们签完了就快点走。我看到这个情况，我终于忍不住了，开口大骂：阿丽，你是不是傻了啊？幸福美满的家庭你不要，无端端自己跑来这里和一个又老又丑的女人在一起，你是不是疯了啊？这个时候阿丽很激动地回答我现在不管那么多，总之现在她是我老婆，这里就是我的家，我不要回去新加坡了，就算我死也要死在这里。过后那个女人看到阿丽这么激动，说话的语气又这么奇怪，所以她就问阿丽我们说什么。那个女人知道后非常的生气，她直接要把我们赶出去。这时我就更着急的和那个女人说：你不要这样行不行？阿丽有老婆还有2个孩子，你要搞其他人。这时那个女人更加的生气，她直接走去神坛那边拿了一杯黑色的水，黏黏的，就很像浆糊那样，非常的恶心。她就准备要拿这个水来泼向我们。这个时候卡隆就按住了她，不断的和她道歉：对不起，非常对不起，我们马上就走了，不要生气。这时卡隆马上把我们推了出去，把我们赶上了车。过后我们就离开了。在车上我很好奇的问卡隆：刚才那个女人的那杯是什么东西来的？卡隆就说：我也不确定这个是什么，不过看起来就很像是降头油，要是被这个东西碰到那么肯定就很麻烦咯，所以我才马上叫你们先走。哎呀，还好没有被这个水泼到，不然我们都不知道怎么办了。回去的路上，由于路途遥远，所以我们在半路租了个酒店休息。在酒店那里吃晚餐的时候，卡隆就问我们有什么打算。我们就问卡隆有没有认识一些降头师，可以解开这个爱情降头的。卡隆就说他不认识降头师，可是他认识一个庙里的高僧。于是他就答应了我们，明天一早就带我们去庙里问问，看看能不能帮忙。那天晚上并没有发生什么事情。隔天我们坐着卡隆的车就去到了那个寺庙，找到了那个高僧。高僧了解了我们的事情后确定了阿丽的确是中了爱情降头。我们当然就要求高僧帮我们解开这个爱情降头。可是这个爱情降头是非常难解开的，因为爱情降头的种类非常的多，我们也不知道是哪一种。不过一般的爱情降头分成2大类，就是生降和死降。要是中的是死降，就算把他带走了，他也活不久。所以我们这样硬碰硬的解开降头，其实也不是一个好办法。最好的办法就是要让下降头的本人自己解开。如果是要硬碰硬的解开这个降头，就是要和那边的降头师斗法。一旦斗法，其实就是以命相搏，随时闹出人命的。我们看到这样的情况，知道高僧帮不了我们，只好道谢后就离开了。我们就很失望的走出去。可是在高僧把我们送出去的时候，高僧给了我们一个暗示。他说其实爱情降头这个玩意，你找我们佛门弟子的确帮不了忙，可是降头师就不一定。话一说完，高僧点了点头就往回走了。卡隆的人际关系比较广，我们只好托他帮我们寻找一些法力比较高的降头师帮忙了。过后呢，我们又回到了姑姑家睡一晚后，隔天卡隆就带来了一个人，他穿着一身名牌，看起来很时尚。卡隆这个时候就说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降头师，可是他外表看起来就像是一个中年大老板，根本就不像降头师不过这个时候我们失落的心瞬间就燃起了希望。大师和我们说，
爱情降头的确有很多种类，如果不确定是哪一种，硬碰硬的解的话，我们是会有生命危险的。其实要帮助女朋友啊，也不一定是要解降头的。降头这个东西呢，其实是这样的，就是降头师下了降头之后啊，只要那个降头师一死，那么降头就自然会消失的。我就接着说，那个女人我们昨天才看了，她看起来这么健康，要等到她死也不知道要等多少个10年啊。大师就奸笑着说，要一个人死啊，不一定要等这么久的。要一个人死啊，我们有很多方法的。我们听到后当场就愣着了。哎呀，这些犯法的事情、害人的事情，我们当然不可以做啊。无奈的我们只好问问师父有没有其他办法。师父就说方法是有，只是治标不治本，肯定不可以彻底解掉的。要让阿丽回到新加坡正常生活也不是不可以，不过以后要定时施法压制着这个降头，那么价钱肯定就非常的高。我们就问师父什么价钱呢？师父就说现在给不到我们价钱，要我们先把阿丽的生辰八字给他，他先派一群鬼仔先去查看那边的情况，过后再给我们价钱。师父还要求我们把阿丽的老婆阿婷叫过来，让他帮他算算命，算了命后才看看该不该出手。当然的，阿丽老婆马上就买了飞机票飞了过来。第二天啊，师父就和卡隆来到了我们这里，当然阿婷也到了。师父就和阿婷拿了生辰八字后，盯着他看了有1-2分钟，过后就说，以你的命相来看，的确可以帮到阿丽，那么我可以出手帮你。其实昨天师父已经让一群鬼仔过去阿丽那边查了一下，过后师父就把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告诉我们。其实下降头把阿丽迷走的那个人啊，叫兰尼。兰尼的爸爸呢，我们同行是没有人不认识的，因为他在泰国是非常有名的降头师。兰尼从小就跟着他爸爸学降头，那么他的道行肯定和他爸爸差不多。兰尼以前其实结婚了，还有个孩子，可是她的丈夫运气不好，在一次车祸中丧命了。她的儿子啊，就是被阿丽的人力资源公司带去新加坡那里工作了，而且啊，他的孩子在新加坡那里工作的时候，也不幸意外身亡了。正常来说，工业意外是有赔偿金的，可是兰尼不知道为什么收不到这个赔偿金，他就到泰国中介的公司那边要收回这笔钱，可是这个中介公司就一直忽悠他，就是不肯把这个钱赔给他。那么兰尼就只好飞到新加坡，找到了阿丽。阿丽帮他查了查，哎，不对啊，你儿子在我们这里买了保险啊，肯定是有赔偿金的，而且这个赔偿金已经发过去了，可能是泰国这个中介公司出了点问题收不到吧。于是阿丽就帮他联系了那边的中介，如果没有意外嘞，兰尼回到泰国后就可以收到这笔钱了。师父就接着说，因为兰尼是会降头的，所以兰尼和阿丽见面的时候，他就偷偷的拿了一些阿丽的头发做准备。那么兰尼回到泰国中介公司那边，的确收回了这笔钱。可是他回到家后，觉得自己一个人在那边孤苦伶仃的，蛮可怜的。再加上他去新加坡后，觉得阿丽长得帅，办事能力好，确实有一点喜欢，所以啊，他就用带回去的那个头发下了爱情降头。听了师父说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后啊，我们3个都愣着了。原来啊，阿丽只是一片好心帮了他，反而还惹祸上身。大师接着说，你们的恩恩怨怨我就不理，我只是收钱办事而已。过后开了一个价钱后，阿婷就一口答应了。因为大师接下来做的事情呢，是会有一点危险的。师父就说，先让阿婷回去新加坡放心的等，千万不要过来这里。兰尼他们呢，是住在偏远的村庄里面的。师父赚到2天后，兰尼会出城办事，那么至少会有2-3个小时的时间，我们可以去偷家。师父就和我们说，他不方便直接去那边，要是和他碰面了，就是要斗法，一旦斗法，肯定就是不死不休了。如果我们真心是要救我们朋友啊，就要我们趁着这个时间把阿丽带回新加坡，而师父也会飞去新加坡帮我们施法压制着这个降头。唉，师父都不肯出手，那么只可以靠自己了。
时间飞快，2天后，卡隆就载着我和阿生去到了那个村庄附近，把我们放下后，他就开车去了比较远的地方等着我们。他这样做也算正常，毕竟他没有必要为我们冒险。我和阿生呢，就悄悄地走到了兰尼家附近埋伏起来，等他出门。我们就这样等，大概等了3、4个小时左右吧。这个时候已经11点了，兰尼果然离开了家，走了出去。大概等了2、3分钟后，我们就紧张地走进去了兰尼屋子。一开门啊，我们的耳朵突然失聪了，就很像突然耳鸣那样，而且耳朵非常的痛，痛得我们都要跪下去了。可能是师傅提前给了我们护身符，所以勉强还可以撑住。这一次进去的感觉和上一次的情况有一点不一样，更加的诡异。因为啊，当我们进到去后，屋子里的雾水非常的大，看东西也看不清了，隐隐约约的看到那些满天神佛居然在不停的跳动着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幻觉。因为有这个护身符在，加上我们2个也当过兵，就凭着坚强的意志力继续的向前。过后啊，我们还听见了很多小孩子的声音，有的在那边喊，有的在那边哭。更恶心的是啊，我们感觉到有很多手一直在摸我们的身体，有很多手一直在拉着我们，应该是护身符的作用，所以那些鬼仔啊也不能伤到我们。虽然他们一直拉着我们，干扰着我们，可是也阻止不了我们向前走。我们不断的摸着眼睛，不断的推开那些诡异的手，一步一步的往房间走去。推开房门后，我看见阿丽就躺在床上，我们就立马把阿丽抬起来，要把她带出去。这时阿丽醒来了，她不断的大喊大叫，还把我们推开。一番打斗后，我们成功把她制服了。这时阿生就用力的把她摁在地下，而我就马上拿出师傅给我们的一个小布袋，把阿丽的头套着。那个小布袋呢是写满了经文的，师傅说只要把她的头套上去，那么她就不会抵抗了。套上这个小布袋后啊，阿丽整个人变得软绵绵的，一动不动。过后我们就一左一右的扶着她的肩膀，把她抬了出去。一出门后啊，那种舒服的感觉很难和你们解释。过后我们就边走边给卡隆打电话，让他过来接我们。很快的，卡隆到了，我们就坐上了他的车，离开了这个鬼地方。上了车后，我们就慢慢的解开阿丽头上的那个小布袋，把师傅准备给我们的符水灌给阿丽喝。原本阿丽是软绵绵的嘛，可是她喝完这个符水过后，慢慢的就坐直了一些。接着我们就慢慢的把那个小布袋拿开，小布袋一拿开后啊，阿丽竟然清醒了一些。过后阿丽就一脸懵逼的问我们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为什么我在这里。我们就一边把事情告诉她，一边把她身上穿的所有衣物全部脱掉。过后再拿师傅给我们的一个符水，用一个黄布把她身体的每一个角落都抹干净。抹完身体后，我们让卡隆停车一下，把那些阿丽原本穿的衣服一把火烧掉。完事后我们就上车直奔机场。慢慢的阿丽也越来越清醒了，她听了我们告诉她的事后啊，简直难以置信，因为那段时间啊，她完全失去了记忆。可是还好有我和阿生在她身边，那么以我们的交情，她肯定相信我们啊。过了10几个小时后，我们到了机场，我们就买了最接近的头等舱机票后，就在休息室煎熬的等待着。毕竟我们都很担心兰尼会追上我们啊，那种担心的感觉真是太煎熬了。我们总是四处张望，在想着兰尼要是出现了，我们都不知道怎么办啊。还好最后我们还是顺利的上了飞机，飞回了新加坡。下飞机后，阿丽就和他老婆直接抱头大哭，毕竟发生了那么多恐怖的经历。我呢，其实也算是任务完成了，当时我也是觉得自己不太舒服，毕竟师傅也在赶来的路上，所以就在和他们道别后，我就自己先回家了。过后他们上了车回到阿丽家那边的细节我就不太了解，不过根据师傅的安排呢，阿婷早就在屋子里面布置好了一些那些压制降头的东西，至于那些是什么我也不知道，而且师傅马上就到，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啦。虽然降头没有被解开，可是还是一直被师傅压制着，所以过不久阿丽也变得完全正常了，已经可以正常上班了。
一家人开开心心的正常生活咯。可是每隔3到6个月，他的降头还是会慢慢的复发，所以师傅每隔3到6个月就会来新加坡这里帮他施法压制着这个降头，就这样一直持续，直到兰尼100年归老。要是你们喜欢听这些诡异故事的，记得订阅哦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